来，我们先来看一下，我们今天主要的部分呢，是要跟各位介绍一下这个 Google 的云端硬碟。我可以先问一下，请问你还有在用随身碟吗？有。这样，你有没有发现，很多好朋友都是独来独去的？现在不是独来独往。你说谁插旗掉是那个独吧？对呀、啊。你没有发现吗？常常放进来，哎，有中毒。有没有？对不对？有病毒。那其实，如果说基本上，当然档案比较大的，还是不太适合，就是在云端上run。但是如果是比较小一点的，其实放在云端还有个好处，就是可以怎么样？它会顺便帮你扫毒。好，所以避免减少就是随身碟这种直接放在电脑里面中毒的机会哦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这里呢有，你可以直接从这边看到我们的那个。我们这里面的话呢，如果你之前有上过我们 Pre 简报，这个我都有放，好，都有放好，所以你可以参考。那今天呢会用到的相关软体，我也都把它放在里面了。好，好，那我们现在呢就来看一下我们简报里面的内容哈、哦。好，那我们先看一下，第一个其实你要先了解一下，云端硬碟事实上不止 Google 的，有很多都可以用，对不对？你选择的比如说像什么？Dropbox 啊，微软也有一个叫 SkyDrive， 好，甚至连 LINE 也算一点点嘛，对不对 ？LINE 也可以传啊，只是它是七天内嘛，七天内要下载完成啊。各位有在用 LINE 吗？有嘛哈？照片的话不会，但是如果是那个档案的话，它就是七天以内你要下载完成。好，那我们先来看一下，到底你现在会遇到的档案管理的问题有哪些？第一个，请问。你有没有很多所谓的装置？请问你现在有几台电脑？家里一台，宿舍一台，学校又一台，对不对？学校事实上不同电脑就是好几台，有的人有平板，有的人有手机，档案放在不同的地方，请问你要怎么管理？我们常常最常遇到的问题就是，我这个档案有，可是我已经不知道是不是最新版本。有没有遇过这个情形？对不对？因为可能放在这边，放在那边，甚至你同一台电脑里面搞不好还，因为你常常有 copy 复制嘛，都搞不清楚哪一个是最新的，所以这样会有点问题，对不对？用到旧的，有时候你就发现啊，糟糕，以前改过，怎么要改一次？好，或者不小心弄错了，所以怎么样让分散在不同装置的能够整合在一起，这个很重要，好，很重要。那第二个呢，能够整合在一起还要做什么？还要同步啊。对不对？还要同步。今天没有，我就从那边抓。好、哦，甚至比如说，哎，我今天比如说像我在用笔电，那我用完了，可是我平常比较常工作的是我的 PC， 那我这边做好了，我的，比如说我这边没有弄完的话，我传到云端上面去，回到家里面或者办公室里面，它就可以自动把我同步下来，我就不用担心说我的工作没有办法衔接。其实有些时候我们常会有这种情形。不管是各位上课呀，或者我们一般在工作上，你在收集资料，哎，比如说我在宿舍收集好的，收集到一半，那你可能现在要上课，是不是到教室里面来了？老师上课不用听嘛，因为那时候你还要继续用电脑，不是吗？如果在电脑教室的话，可能你还会继续弄东西。那如果你要衔接起来，之前收集的资料，可能你还要参考的话，是不是有同步就比较方便？好、哦，所以这个是在这个档案同步的问题。再来就是什么？除了档案系统，请问要不要备份？你有没有电脑系统重装过的经验 ？Windows 大家应该都有一个经验嘛，越用越慢而已啊。到最后不得已的时候就要重灌了。可是你喜不喜欢重灌？以前我还蛮喜欢的，因为很好玩啊，就可以从头开始啊。哦，可是说真的，如果你是工作用的电脑，或者你平常在用的电脑，老实说，每次重新安装软体，作业系统，现在作业系统越来越大，对不对？安装的时间是不是越来越久？哦，那再来就是很多软体你是不是要重装？搞不好你有的软体都是路边捡的嘛，万一现在重装了，是不是可能找不到那个版本，还要跟别的同学借一下，所以就比较麻烦一点，哦，比较麻烦。所以其实如果你有做系统备份，我们就直接把它怎么样还原回以前做好。
的那个备份状态，至少你整个系统还有软体可能都已经有了，你就要整理的东西就相对比较少，好，相对比较少，所以系统备份也是。再来就是我们刚刚讲像那种安全的问题啦。现在其实 USB 你觉得安全还是不安全？抠着就走，对不对？其实有些单位啦，有些单位它是禁用 USB 的，比较危险，对不对？第一个档案抠走，第二个会中毒。那网络上有没有安全上问题？也有啊。有些人不太敢用云端的，为什么？因为他觉得，对对对，就账号密码，比如说像我们刚刚各位所看到，我们那个学校数位平台，是不是账号密码就进去了？没有额外的认证机制嘛？哦，所以如果说这样这一块来讲的话，比如说像 Google 也好，或各位应该都有用那个 Facebook， 对不对 ？Facebook 也有，就是所谓的手机验证，也就是说你要登录的时候，知道了账号密码是不好的，因为它还会传一个，如果不在你认可的装置进入的话，它还会传一个简讯给你，做一个认证。好，所以这个是一定要的。那再来呢？当然，云端同步会有所谓的速度的问题，所以等一下我们告诉各位，请问如果你要同步的话，是全部家当一起同步好呢，还是局部同步就好？你平常有把你宿舍的家当全部都带出来吗？没有嘛，是不是带要的就好了？所以其实你可以留一台或两台主要的，我可以全部同步什么云端的资料，当作是一个备份，对不对？啊，因为万一比如说不能上网啊，或者是说网络速度比较慢的时候，我就可以直接抓电脑里面的，这样比较快。可是如果你要带出门的，比如说像我的 notebook， 我要带出门的，可是我根本用不到那么多档案啊，所以我要同步的可能就是我跟我上课有关的就好了。好，所以像这个网络速度，那再来，你可能会遇到，请问各位，你有没有不小心把档案删掉过的经验？有吗？会痛吗？删掉档案，如果是删掉软体，通常不太会痛，因为网络上随便找都有，对不对？可是如果删掉是档案，而且是你才有的那个档案，一定很痛嘛，因为要自己补回来啊。谁叫你那只手叫他不要按，他要按下去的，对不对？那像以前我的习惯比较好，我在按删除的时候，我都会顺便按住 Shift， 因为不用经过垃圾桶就直接上垃圾车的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万一抽了你就救不回来嘛，所以我们里面还有放几个，万一你误删了，还可以把它救回来的那种免费软体，希望不是你用到了，是别人用到你可以伸出援手。我来了，哦，不然痛的人会是你啊！再来，哦，所以我们刚刚这里还有个删除档案的习惯。那事实上呢，你看哈，我们刚刚还有一个比较大的问题，就是我刚刚有稍微提到的，就是什么档案会重复。其实你有没有发现，我们现在的硬碟其实都还蛮大的？请问你有没有注意过，你硬碟里面到底什么资料占最多？你现在会不会觉得硬碟不太够用？会吗？大部分通常现在大家买一颗就够了嘛。以前我们可能两颗、三颗，但是现在大部分都买一颗，比如说500G 或1TB 的，你根本用没多少。事实上，占最大宗的是什么？影片，答对了。很多人看影片看很多，啊，不然就什么软体，对不对？还有什么 MP3 嘛，音乐啊。结果自己的资料其实都没有多少，随随便便一颗随身碟就解决了，因为你真的打字报告那么认真。就好了吧，不是吧？这报告都还没有设计影片认真啊。所以说其实除了这个档案以外，事实上还有很多，你会发现有很多档案是重复的。现在的人住的空间是不怎么大，但是硬碟空间很大，所以大部分的同学或同事们，大部分的情形都是反正管他的，空间很大，这边扣一个，再扣一份，再扣一份，再扣一份，一样的档案一直在重复放。所以呢，相同的档案会真的会蛮多的，好，蛮多的。那当然我们刚才也讲到的，就是 USB 会有病毒的问题嘛。好，所以我们把几个可能各位呢，你现在在做所谓的档案管理会遇到的问题，先把它列在这边。那我们来看看，如果你使用了云端硬碟之后，能不能做一些改善？好，能不能做一些改善啊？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咯。好，这里事实上 ，Google 也好，或者我们刚刚讲的微软 SkyDrive 啦，或 Dropbox 啦，
事实上他们都还不错啦，都有提供免费。事实上你另外呢，在外面还有其他的这种云端硬碟的厂商可以选择。用 Google 云端硬碟最大的不同在什么？它事实上原本 Google 的云端硬碟不叫 Google 云端硬碟，叫什么？ Google 文件。它是你等于做一个就是类似所谓的线上 Office， 也就微软现在做的云端的 Office 的系统。好，那希望说你可以在上面去做大家共同编辑，好，共同的编辑。那所以呢，后来它改成云端硬碟之后，它的这个 Office 的功能还是在，所以你可以跟别人共用文件，那也可以当作是分享档案的一个来源。它比较特别的是，你可以看到它能够看的格式真的还蛮多的，好，还蛮多的，包括了一般常见的图档 PDF。简报呢 ，Office 更不用讲哈，那 AVI 啦，那种影片格式 ，GIP 它也可以直接看 ，RAR 也可以直接看，也就是说你不用解压缩，它就可以直接在线上就直接看到了，你还没有下载下来就可以先预览，好，所以你不用说我一定要下载，像影片来讲的话，它也可以直接在上面看，你不用说我一定要先下载下来，一般我们平常习惯都是下载下来才看这个内容嘛，可是这个频宽是不是就已经浪费掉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。它的好处是像这样子，那我们就来看看哦。各位应该都有 Google 的账号，对不对？ Gmail 账号应该基本上现在大家都有， Yahoo 的就不见得有。目前 Google 的，如果你用的是一般的账号，它给你的是 15G， 好， 15G 的空间。那这 15G 的空间包括整合了你的信箱、你的云端硬碟还有相簿，这是整合在一起。相簿原则上，如果你的照片没有超过300万像素，也就是2048×1536，你只要在小于这个尺寸以内的，它是不列入这个空间的。也就是等于说，你只要小于这个尺寸，就是无限大就对了。好，那今天呢，如果因为有的学校它是用，尤其很多国中小，甚至像我们学校屏东，它也有就是让 Google 去代管它的，就是那个叫做学校的信箱。如果是那一种的，它就有30G 的空间，所以会更大一点，好，会更大一点哦。好 ，OK， 那你了解这个之后，我们先来看看哦。先来看一个哈、哦，这个搜寻技巧我后面再讲就好了。我们先，还是我先问一下，各位知道那个知识图谱吗？这个、啊。还有找图的方法，这两种知道吗？有听过吗？没有。好，那我介绍一下知识图谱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来看一下。这个我先到这一段哦。